这边应该就是新闻场的吧？看起来很多吃的，还是有的逛的，只是说对我来说吸引力不是特别大。我感觉在这儿逛了好几圈了，没什么想吃的呀，就买了一个甩手粑粑。给我来一个那个香蕉味的甩手粑粑。这个甩手粑粑在我们那儿叫印度飞饼，而且我刚才看他弄用的原料香蕉就放了半根儿。我记得我之前在蒙自的话，人家放了2根儿。现在就甩飞饼嘛，这根本不叫飞饼。还是蛮香的，料用的不多，但是还是香，因为它加了炼乳的。我感觉我这次出来玩，出来吃的东西好像就没有个位数的，没有几块那种的，全10块、20块、30块，乃至于有些吃的就吃一顿饭100多、200多，我的乖乖！现在花钱好简单呐，真的好简单。为什么挣钱这么难呢？花钱真的跟水一样，好像不值钱。那买一个东西。直接就掏空了呀！一天才挣多少钱啊？现在来到了这一家荔枝木烤鸡，这藏在了菜场里边呢。这里面的东西我看看。你这个烤鸡是什么哪种啊？烤鸡在烤炉里面烤，要等一下。烤炉啊？烤炉有多大？一只鸡有多大呀？3斤左右，没人少的话可以半只。半只。它这个烤鸡是7点半才开始烤，但是开始烤鸡需要等1个小时，也就是说你能吃到鸡是8点半。从6点半等到现在8点钟，还好没饿，不然的话是真的等不起这个烤鸡。在烤鸡没上来之前，上了这么2盘佐料，这3个佐料应该是比较普通的，但是我刚尝了一下这个佐料，跟你们讲，这个佐料超级了不得，贼辣！你看。佐料里面平平无奇，看着也就是小米辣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贼辣贼好吃。我尝到的这个第一口已经直接是头皮发麻的那种感觉，而且它不是那种辛辣，而是那种辣到非常舒服的那种感觉。我尝到之后，我特别想跑到厨房去问一下这个调料到底是怎么调的，为什么会调得这么好吃，这么辣？烤鸡不是没来嘛，先烤了几串烧烤，我觉得这烧烤味道一般，就看待会儿烤鸡是有什么味道了。我很期待这个佐料到底是能蘸什么东西。这个烤鸡终于上来了，等了2个小时才上来。我先来尝一块鸡肉，这个调料我一定要蘸一下。可以啊，鸡肉不柴，很嫩，而且再加上那个调料，能够把整个鸡肉的味道锁住。这个比肯德基好吃多了，半只鸡48块钱，再蘸一块，再加一点点辣椒面。哇，这鸡肉真的很嫩。首先不说这个鸡多少钱，我觉得等了2个小时能吃到这种味道的，还是很值得的。再来蘸一下，来个鸡腿。太炫了！哇！我觉得变得没多大。哇！这鸡皮烤到外面好酥脆啊！这个调料一绝，所以说我没有在芒市待很久。我前几年吃的腌菜糕都很香，但是这个味道比腌菜糕香多了。我愿称之为芒市第一蘸水，真的。我朋友推荐的这一家，从还没开张到现在开张了2个小时，1个人没有。这不是什么打卡点，这也不是什么很有名的地方，就是一个菜场的门口。我所期待、所喜欢的就是在这种餐厅、这种环境下面吃东西，因为这个没有人发现，人少吃的也舒服。这个鸡肉好吃到抽耳光都停不下来，就这么一块鸡肉，你单看是不是会觉得很柴？好好吃。老板，这儿能再加点这个蘸水吗？这是什么蘸水啊？这好香啊！这种我们这边叫酱油蘸水。酱油？酱油。什么酱油啊？这么香？酸的柠檬啊，哦，好香啊！这大金塔门口的这个是龙吗？这是龙吗？5个头。我看身子的话，这是蛇还是龙啊？我的乖乖，没见过这种造型，来一下就差不多了，不打算上去。